今天录一下一个这个 Lens 的这个测试网的这个交互哦。然后呢，这个在开始之前呢，我说一下，就是 Lens 这个大家一定要关注哦，因为我体验下来确实它改变了很多东西哦。我先拿这个它现在第一大应用叫 Lenster 来说，上次我有简单的说了一下，然后我体验了几天呢，发现其实确实，它改变了很多。虽然使用上有很多还能优化的地方啊，但是其实它确实改变了很多现在的这个 Web 2的东西，对吧？我们来拿这个创始人他的这条来说，对不对？这是前两天他发的一条。然后你如果要 collect 它是需要0.69个 Wmatic 的这个 Rapmatic 的这个费用的嘛，对不对？那你 collect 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在你的钱包里面，对吧？可以看到这个，对吧？可以看到这个东西，你就可以看到这个东西。那以后这个，如果说因为你这个有空投，对吧？或者有什么参与白名单的机会，其实大家就不用扯皮，对不对？并且呢，你这个东西已经，你看已经有交互了，对吧？大家已经开始就是有人 collect 这个之后，他就开始转手到 ETH 上去挂单去卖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它这个东西有很多，你看我 collect 了很多东西，比如说有一些牛逼的，这个像这个它有三系嘛，但我只抢到一个，因为后面那两个时间对这个对大家有点，对中国人有点不合理，都是半夜嘛，对吧？你可以看我们这个 floor 只有0.03嘛，但是其实还有另外几个 collect，它只限量1000个和100个，那个就很值钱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大家一定要关注起来，而且它每个动作都是在，确实是在链上确认的哦。你可以看我们的，像我跟几个朋友互相的 follow 啊和什么，其实你都是体现在你的钱包里面的，对吧？你比如说，你看，我 follow 了什么？我 follow 了这个机器人，对不对？包括 hidden 里面应该也有很多这个这些东西，我又懒得把它放出来了，但是它同样在我的地址里嘛，对不对？你看，我 follow 了什么 Lens Protocol，就是 Lens 本身这个 protocol，对吧？我follow 了几个朋友，follow 了兔子洞，然后进了兔子洞的 community，所以这个东西大家就不用扯皮，大家就这个就挺好的，对不对？那你面对这么好的一个东西，它其实只是 Lens 生态上的一个东西啊，它只是 Lens 生态上之一而已，对不对？它 Lens 底层是个平台，Lenster 只是。上面的一个类似于 Twitter 的这样一个东西，确实已经很牛逼了。包括呢，你可以看一下它做出来这个交互很舒服。包括你可以看一下啊，都已经做成，你可以在 Twitter 里面发这个音乐列表了，对吧？你要用这个，用 Spotify 就能发这个音乐列表了。所以它这个做的确实挺好的啊。那Lenster 是一嘛？完了之后呢，我们要关注，我这次要说的是在交互网上的这个叫做 LensTube。LensTube，我刚刷完这个 testnet 点 LensTube 这个东西啊，因为我自己刚测试完啊，这个是在测试网上的，然后你可以看它也是在 Lens 上面，并且 Lens Protocol 本身也过来了，然后 Avi 本身也过来测试了，我不是特别确定他们是不是真人了，但是反正大家可以先做这个测试，因为整个生态嘛，现在还在非常早期，我觉得。值得大家一做。然后我其实是看到这个链上达人的这一篇文章，我本来想直接分享这个链上达人的这个文章啊，但是呢，我发现在实操过程中其实是有一些问题的，至少我遇到了一些问题，所以我专门录个视频啊。然后就推荐大家关注一下这个链上达人吧，好吧？就是这个他的分享也挺好的，我这次也是非常感谢他这次让我找到这个 LensTube。那我拿一个星号来给大家演示一下，就是整个东西怎么做。整个文档会放在我的零撸的这个文件里面啊，就是我放专门拉出了一个这个东西来做。那我随便开一个这个吧，我切个。那我，
我操！我没说错，气了，这点没有。那这个那个，他这里有多少？猴子，不要，先别开，我还没录完。我等我。好，然后我现在直接拿一个这个新的这个来给你们测试啊。你看我这个，我这个号甚至是没有 lens，甚至是没有 lens 的啊。但是没有 lens 一样是可以的。首先我们把这个链接全，把我这里的链接全部复制进去啊。全部打开，对吧？我们一个一个做，其实不是特别难。然后呢，我们首先。先来这个 chainlist 加一下这个 Mumbai，就是孟买嘛，对吧？我们先 connect wallet 一下，然后把这个 testnet 打开，然后搜 Mumbai 应该就可以了。然后这是 Polygon 上面的测试的一个网络。然后我们添加了 Mumbai 之后，你会发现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你在 Mumbai 上没有那个。你在孟买上没有那个没有 Matic，对吧？所以你这时候需要水龙头。然后这里我有给你提供三个水龙头啊，就是我找到的，也是我自己去找的。为什么要三个？因为你后面会发视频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你如果只领一个水龙头你不够。所以我们先把这三个水龙头都领了，它有时候比较慢。我们把这三个水龙头都领了，然后这个 Paradigm 的这个水龙头建议大家也过来领一下，就是你需要这个在推特上弄一下，他一次给你发很多个链的这个水龙头啊，其实我是觉得是特别好的，就你到时候去，好吧，那我这个新推不行，那没事，如果前两个水龙头进来了，我也够了。就如果你是一个老的这个推特号的话，是可以领这个 Paradigm 它的水龙头的。然后我们领到水龙头之后，我们要做的事情，我看一下，其实 Chainlink 也有，但是 Chainlink 的水龙头好像只投 Link 过来，然后我没有找到特别好的这个东西啊。然后你看我的这个 Ematic 1.2matic 就进来了，就是你可以看我地址就进来了。虽然我看不到那个0.2的 transaction，但是也无所谓，那也是够了。因为前两个水龙头，记住一定要先领这个 Polygon 的这个，再领这个 Mumbai 的这个，啊，前后不要颠倒。因为你如果领了这个之后，Polygon 的这个水龙头就不给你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接着来这儿，对吧？我们 connect wallet，因为你刚已经添加了这个 Mumbai 的这个测试网嘛，那这时候你就可以登录进来了。他有时候也是有点卡，然后你签个名就登录进来了，然后你自己给自己取个名嘛，对吧？对吧？你自己给自己取个名，然后 create 一下，然后应该这些全部都是上链的操作。
哇，这个操作好慢啊！哇，这个好慢啊，这个。你就，哦，他一直在 test。哦，有一个 internal。我一直是，先不要下水，先不要下水。好，然后你看一下，你就已经那个测试添加了自己的这个测试嘛，对吧？那你这时候还要 sign in 一下。它测试网的时候有点神奇，哎，为什么还是这样子？刷新一下。理论上是啊，你看这时候我已经登录进来了，对吧？登录进来了之后，你就做一些正常操作，比如说你可以把自己的 setting 改一下，它所有改的东西都是AAA 对吧？然后你这个 Twitter 随便给它复制一个东，复制你自己的地址出来，对吧？随便 save 一下。然后呢，这些所有动作都是要签名的，然后要上链的。但是反正是水龙头嘛，而且 Matic 哪怕它是正式网也是很便宜的，对不对？然后你给它确认一下，就反应比较慢一点。confirm 了之后应该就可以了，就不用管这个。然后 membership 其实这个就别设置了，因为一开始别人也不没办，现在水龙头不够，大家也不会去花钱关注你。然后我们可以到首页去，对吧？我们可以去随便 比如说这个 Lens Protocol，虽然不知道是不是真人啊，但是应该问题也不大。然后你可以 subscribe 一下，然后签个名，对吧？这时候签个名，然后这样你就订阅它了。订阅它了之后，你的交互其实很简单，你就这里给它这个什么 comment 一下嘛，test test，随便你就 comment 一下，反正多做一些交互，测试一下它的这个东西。这些交互都是要花钱的，不，都是要花这个水龙头上的这个 Matic 的。那没事，反正。免费嘛，对吧？然后，还有一个这个 collect，我好像还没找到在哪里 collect。应该也有地方可以 collect。我想一想。它的这个 collect 不知道去哪里弄。share 吗？不是 share。不是 share。
那反正先这样吧，你能交互，你我能找到交互就是这些。然后呢，这时候我再去 new video，就是最后一步交互其实很简单，就是你自己去剪一个小视频出来。那最后一个交互很简单，就是你自己去剪一个小视频出来，对吧？然后你在这里上传。然后像我这样自己剪了一个13秒的视频嘛，然后呢，你就自己就千万不要长，因为它这个是存在 AR 上的，所以其实虽然是测试网嘛，但是你的水龙头不够，对吧？你的水龙头不够，然后这个给它关掉，你想测试也可以，就是这个有一个成人栏目的问题，然后签个名，其实挺简单的。然后你可以看它这里需要你到这个 AR 嘛，AR wave 嘛，对吧？然后 RWave，你这时候它的问题是你要存一点钱，那你至少要存一，所以我才说原来的水龙头不够，你需要多一点水龙头。然后这时候你 loading 一下，存一下钱进去，存一点钱进去，对吧？然后你存进去之后刷新一下，它反应还是有点慢啊。哦，这样就好了嘛，对吧？它这个挺慢的，但是反正交互网就测试咯，交互一下，传一个，自己剪一个，不要太长，看我就剪个十几秒视频，然后它现在再给你存到这个 RWave，因为你已经存进去了嘛，所以其实你这里应该是先签名一下，它就可以帮你传到 RWave，但是确认发送又是另外一个动作，等会还要上一次链。好了，你看这已经把你扣掉了，对吧？你的 balance 已经被扣掉了，所以你这时候就 post 一下，然后确定，对吧？签名就可以了。好，你这样整个流程就结束了。你可以看，我们现在传到 RWave 之后，其实是挺那个挺快的。然后我们可以，你如果想多交互，你就多交互一些嘛。但是你传视频暂时来看，一个 Matic 就测试网上的一个 Matic 也就够传一个十几秒的小的短视频啊。所以可能多刷也不是特别好刷。你只要把这个流程走完，应该问题就不大了，对吧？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就是 Lens 这个整个生态啊，它的 Lens 出来已经特别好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现在出来这个 Lens Tube，其实也未来也有很大的这个改变现在 Web 2的这个可能性，所以我建议大家在测试网上就进来交互一下，对你哪怕而且这个测试网它不需要你有那个 Lens 的那个 NFT 嘛，对不对？直接可以交互的，所以建议大家跟着做一下。那所有的文档链接我都会发在这个视频的下方，大家跟着做就行了，好吧？